带鱼果酱粉、水、植物油、白砂糖，没标清真，但是我没看见，它写的是植物油，应该不是猪油吧？想90斤，哎，没那么轻啦，看2鸡爪，土刺麻烦。它基本上其实就是大刺，因为带鱼都一个样，但是带鱼，如果说你本身就特别喜欢吃带鱼的话，这个我觉得会超值。但像我的话，打小不太没咋吃过，因为我们是中原地区，没有什么带鱼不带鱼的。这个怎么做？空气炸锅或者说油炸都可以，它们有教程，很简单，都不需要解冻。油炸的话就5、6分钟就可以吃了，空气炸锅的话就180度炸个10到15分钟就行了。不喜欢吃